人應記得誰，不應記得誰，不用問神明信眼裏，是內心緊掛念誰，無人可干擾反對。未了心願強迫去淡忘，亦太累太累太累。前塵未散落以前，實在未知有多掛念你。雖說有心所從無，居然每夜沒防備，就像黑粉的墓地，永遠分個位置等你。難道我眼裏求之不得，天與地重新接起，誰可以解？